看是那化石觉得没意思，那么今天我们出门找化石，在路边我们就看到了，它已经打磨了，这就比较原始的。待会儿啊，我们到深山老林里面去捡这种叠层石。正式出发。这个山，这整个一座山全部都是叠层石，咱们心心念念的原味叠层石终于找到了啊！在哪里？我们用手机定个位，用二维地图。这张海拔是1288米。咱们再看看这个叠层石，哎，这一层一层一层，是不是非常漂亮？看这一块也是穹窿状的，看有柱状，有穹窿状，还有分叉，看到了吗？这特别清晰，这一块非常好的一个标本，在这个地方。类似的叠层石的标本非常多。走，我们再找一个点，远处看不清楚，从这儿可以看出来了吧？这是不是一层一层的？哎，这个整个山都是叠层石。神农架地区关门山这个位置哈，发现了这种叠层石，有了这种化石作为证据，我们才能说这个地区是最早可以追溯到16亿年前。没有化石，我们不能这么说。叠层石是啥石头？通俗来说，是由蓝绿藻等微生物建造的石头房子。最早地质历史时期应该是在37亿年就可以发现这种藻类的。这种蓝绿藻有什么作用呢？在这之前，地球原本是没有氧气的。有一天，他感觉到这个地球非常寂寞，说我们能不能吸收二氧化碳，能够产生氧气的？哎，蓝绿藻做了一个革命性的改变，本身自己是厌氧的，换成吸收二氧化碳，释放氧气，这是它的最大的贡献。大气当中的21%的氧气就靠它了啊！所以说我们今天能呼吸到这么新鲜的空气，也感谢这个老祖宗哈。我们再来分析一下叠层石里边暗含的什么样的地质故事哈。从形状上可以知道，它在海洋的生长的这个水的位置的深浅，穹窿状的它是生长在浅海的；如果是这种锥形的啊，比较尖的，它是生长在海水里头比较深的位置。第二个呢，我们把它打磨了以后，可以看出来它那一层明一层暗，一层明一层暗。这个明层和暗层就是它白天生长和晚上生长的情况。另外，根据叠层石，你看这个叠层石，大家猜一猜有多厚啊？实际上我们现在看到的也是冰山一角，专家已经考证，这个有1600多米深，甚至达到3000多米的这样一个厚度啊。那么沉积了这么厚的一个厚度，肯定是有一个周期。专家们已经按照叠层石具有趋光性，每一天一明层一暗层，每一个季节它都会按照太阳的方向去转弯，它就是会形成一个周期，一个 S 形状。那么这是一个长周期，就可以知道在16亿年前啊，我们那时候地球一年是500多天。大家说说，现在我们一年是多少天？365天，说明远古时候的地球比现在转的速度快了还是慢了？大家算一算。所以说叠层石是非常有意思的啊，能发现这个叠层石就知道这个地质历史时期，在这个地区我们远古时候的地层是什么呢？我们海洋生物是怎么回事儿？然后呢，远古时候的气候都从这个叠层石里头可以读出来很多的信息，这个有意思吧 ？OK， 化石小剧场。刚才我们在那个位置捡到的这是什么？叠层石，取了2个样本啊。我们现在看看它的盐性啊，这个我拿出来这个咱们的神秘药水滴一下，来看看它冒不冒泡泡，基本上不冒，这说明它是白云岩的啊。来看看这边，这有一点点剧烈反应，发现没有？这就是灰岩的，把它的盐性也给大家鉴别一下啊。